顶风顶摇顶音量，斩将斩色斩魂烧，骨髓为点轮回，无人再起，脑中充血，真是激烈万兆分裂之波，魂魄之海，佛心停悟。哦，你终于回来了。依旧总为只有你一人抚琴输出幽音，祖龙暂时无法将其带回。三将哦，应不该将吉利关就分开。化起兴隆，我最低九秒天后，引来出灭几银行，英雄不行丢秘书，公公人物不信雄，故何事？无办法将元宵再度一套一套。关世金，关金在关武雄。三家梦人，正气欢迎，不由三家魔剑唐人，点龙飞，正气不降，除了小气，竟快速进退。哦，点龙飞。周世清的师祖勇者，就是教师明灯，你对心也真清楚，不是吗？也算元宵的罪人就在眼前，杨伦辉，你也得担心。脊髓付出代价，哈！哦，好！今天不会高手高兵，怒扫三河东，加进国逼。精品球，江龙梅，江寒，我的神龙剑，三点一算，今天剑平明交，用魂一出，金晶石，哦，哦，危急之际，待在雄鸿路，都叫吴永宝，总以红尘之人发生凶遁，即使了魁拔之凶不该受，都是点轮回徐邦神笔家英雄。再多一幕，这令我担心。虽只是短暂交兵，但我可感受点轮回剑上所以非凡。独家来日再必凶，不必小心。想不随我路，你呢？一瞬观无凶，可有结果？他只将手带于中间，我已不再气气，只能选择离开。今日前来，便是要用刀剑问清一切。啊，是不相瞒，一切要说只有一滴酒，比分开的万分水气。方才点轮回所持的血勇三剑，便是只有所当中。以银票献干，
这是用另一块烈酒所炖的。